而持续的在周边来进行海空域的演训，共军到底有没有进犯到我国的二四海里临街区呢？这几天大家讨论不断。那么在昨天，大家看到是台湾的军事迷在推特上曝光，说一名成功舰的官兵这几天跟共舰对峙的记录当中，就写到了中共长春舰只有距离200码，大约是180公尺。那么为了逼退敌军，已经做好了撞击的准备。这是军事迷抛出了成功舰官兵的投稿内容，提到共军持续的逼近海峡中线，本舰的任务就是要挡住中线，不要让对方进入。面对持续逼近，我们已经做好了撞击的准备，坚持最后让他向西来离开，也完成了这5天的任务。由于在解放军部分还是没有结束封锁，那么这名官表示，国军会持续的执行战备的任务，秉持的备战不求战，应战不避战，希望让大陆能够看到我方的决心。而至于在国军的天雷操演，今天上午在满丰阵地登场，38门的155榴弹炮实施反登陆射击，场面十分震撼。交给记者王淑红。好的，主播各位观众，今天一早在屏东满丰阵地，也就是方山还有车城一带的海岸线，部署了38门的155榴弹炮，8点半左右实施实弹射击演练，执行登陆操演，打击来犯的敌军。不过现场也同时下起了大雨，我们来看一下当时的情况。可以看到155榴弹炮不是同时间发射，而是根据敌军不同的动静或是阵型来做战术调整。海上标靶可以是敌军的快艇或是2栖登陆艇等等。而每一门的155榴弹炮呢，预计发射3发的弹药，38门总共114发，场面十分的震撼。军方也表示，这一次是年度的例行性操演，跟对岸的大陆军演呢是没有任何的关联性的，而且操演的范围也没有任何的重叠。以上是来自屏东的现场情况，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大陆围台军演军事之际呢，屏东的方山满丰训场今天也进行年度的重炮射击，还特别划定了演习区域跟大陆解放军军演范围十分的靠近，大家也关注。不过在八军团政战主任表示说，这跟现在情势是没有相关，只是例行的一个训练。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年度都会做，这个跟目前的形势其实是没有相关联的。我们也是借着这个射击来验证我们的炮兵的训练以及火炮的作战率。这次总共是大概有几门炮？还有我们今天会射击155榴炮有38门，那每一门炮会射击3发。其实我们每次射击的响应，大概不外乎也就是我们对于整个守护如何去阻止敌人的进犯的进程，我们都会有一些不同的响应，有不同的状况。当敌人对我们的进犯的模式也不是只有一个模式，所以我们会有不同的响应来做不同的因应。目前两岸稍微有点紧张啊，所以我们守护家园本来就是我们国军的责任，所以我们不论是形势如何，我们平常就是不断的在训练，不断的累积我们自己的实力，这才是保护我们国家最好的一个方式。好，来看到呢，这是一个最新的民调，台海紧张的局势持续升温。那么在两岸的民调，现在有超过50%都是非常担忧的。裴洛西访台之后离开大陆呢，现在就对台湾展开了围台军演。那么网络民调显示，如果未来解放军军演成了常态化，大家的看法是什么？您看到28%的民众是非常的担心的，那么有点担心是26%。那其实这两个区的民众加起来就已经来到54%，其实已经超过了50%以上，远远胜过完全不担心的是12.9%，不太担心的是15%。所以也显示说呢，现在在台湾的民众哦，大家对于两岸的关系普遍都还是比较担忧的。同时有大批的民众对于蔡政府的作为是感到很不满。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近期台湾民众讨论最多的三个问题是什么？首先，大陆的东风导弹通过台湾上空，台军没有反应，没有警报，还有为什么不拦截呢？另外，也就是现在的战机军舰已经跨越海峡中线，未来是不是一个新常态？以及美方跟我们所谓的盟友没有支持台湾的具体行动，是准备要放弃台湾了吗？这是台湾民众最近呢最常讨论的三个问题。不过持续的升温，其实高层人士就说了，未来军演常态化实务上不容易，而且对印太自由航行冲击太大了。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
在陆军的退役中将胡竹生也针对台湾在持续呢已经军演了，在这个危害军演好几天。那么台湾人为什么生活可以一切的如常呢？他认为说，首先第一个就是没有危机意识，没钱，没有谋生技能。那么真正会让台湾人开始觉得害怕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就是美国撤侨加全球撤资，这个时候呢就会让人担心了。那么前立委邱毅认为说，美国真的现在要放手了？过去大家呢有寄望吗？好，希望美国会协防台湾吗？他说这是痴人说梦，现阶段他认为台军是不堪一击的。还有菲律宾的驻台代表贝约就说，不认为现在有进行撤离的必要，并且跟菲律宾在台湾的社群开过会，也没有关于撤侨的计划，这是在菲律宾的驻台代表的一个最新的说法。不过呢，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在现在解放军呢东部的战区昨天又释出了新画面，包含了有舰艇，包含了有战机，持续还是进行了联合反潜跟对海的突击行动。那么针对已经连续好几天了大陆方面动作频频，美日澳外长是发出联合声明，重申一个中国的政策不变，但后头还有个弹书是再适用的情况之下。现在大陆外交部就痛批了，坚决反对个别国家试图要掏空一个中国的原则。大陆解放军的驱逐舰高速往目标海域移动，数架反潜巡逻机也起飞，与水面舰艇和反潜直升机组成海空一体的反潜作战体系，在台湾周遭海域进行联合反潜和对海突击行动。对潜攻击，打击目标，动工作要兵，左旋受力起至。大陆东部战区在八号持续进行实战化联合演训，除了对锁定目标模拟攻击之外，海空军还出动歼击机、预警机等兵力进行侦测、预警和支援掩护。针对大陆连日来的军演，美日澳外长五号发出联合声明，除了呼吁北京政府停止军演，还重申一个中国政策不变。不过声明后面还加了刮胡标注，在适用的情形下，让大陆外交部也赶紧做出回应。个别国家为一个中国原则，加上各种前缀后缀，试图歪曲、虚化、掏空一个中国原则，这是非法无效的，中方对此坚决反对。此外，有大陆网友发现，在百度地图中已经显示了京台高铁的路线图，能从北京一路连到新竹和台北站，而大陆计划要在2035年前建成交通网。We could end up in World War III because we are being governed by incompetent people. Could happen.And this war will be worse than any war ever because we have weapons the likes of which nobody has ever seen before. 全球局势更加动荡，美国前总统川普甚至最近在演讲中指出可能会爆发第三次世界大战。记者综合报道。好，最近呢，解放军围台军演引发了大家关注。您看到呢，是妇产科林思宏医师就说了，最近在接生的时候，他就问这个妈妈说：“先生不进来陪产吗？”结果呢，这个妈妈就跟他说：“先生也很想，但是他先生是职业军人，最近因为军演的关系，所以没有办法休假陪产，每天呢都是持续一个挂弹备战的状态。”他不禁感叹：“是啊，我们的国家安全不是靠政客整天来唱衰啊，很难相信共产党到。”家门口，但是呢，还有人认为失去认同自己的国家，好，这是国家尊严很重要的。他认为说，现在呢，在最后他说：“我跟你不同，就是这样而已。当你离开，我会拿起武器，会守护自由民主台湾而战。”可以看到，现在呢，在这个我们的军人真的是蛮辛苦的，守护在第一线。免疫力会降低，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女生睡不好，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皮肤也会变差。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叫做梦梦水，独家的配方呢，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怎么买呢？来 QR Code 快点购，扫一下。